听过。你喝很多。进来。你喝多还不一样。警察。你以前真的是个高手，破很多案子。你小到北方人呢啊？来提卖弄下那边的早晚值班值。干嘛啦？你怎么烂成这样啊？就因为个酒店没有。你若注意听，跟那个店，你注意听，枪在你家家里啊！干嘛你枪掉了？你刚来没多久，有些事用看了就好。我搞带两个人来，把我同学压在这里打，还把影射改造，直接卡我同学头。要不是连我们都看不下去了，你不会来找条子啊？喂。找无过去，嘛不敢想未来。稀微的冷风吹来，最好不要安慰一点哦，不然哦，他要去哪里随便你啦。你知道议长自己有一台提款机吗？暗藏着心内上深的愤慨。人在做外乖，啊！你警察在发无头的情。稀微的冷风吹来，你妈的！放开我！这东西不是我的。有钱破死，无钱破死，在这个时代。化无去。